大家好，我是阿斌。空调压缩机上面的线烧坏了，或者拔下来忘记怎么插了，该怎么办？很简单，现在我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何接线。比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空调压缩机，这个是我改装过的，可以打压抽真空。其实我们可以看这个盖子就知道大概怎么接线。比如话，这里有个 C， 这里有个 S， 这里有个 M， 有的这里是写个 R， 有的盖子上没写，但是这下面写了。现在把这个螺丝拆掉，我们看一下里面。你们看，这下面的垫片也有，这里写了个 C， 这里写了个 S， 这里写了个 M。像这里还有一个保护器，所以我们根据这个标识就大概的知道这一端是 C， 这端 S， 这端 M， 这个是对应的。但是有的空调压缩机上面没有这个保护器，这个保护器在这个压缩机里面。现在我把这个线全部拔掉，然后我们重新来接一下。单独准备一个电容，再准备几根线把它接上去。首先我们把220的其中一根线接到这 C 端，也就是说是公共端。然后这个 S 端是启动端，就是单独接电容的。好，这边2个线就完成了。然后 M 是个运行端，或者有的写 R， 这个等于说接一个电容，接一个零线。比如就像这样，这个零线插到这个电容这端，然后再把电容这个角接到压缩机这一端。好了，这个压缩机的线就全部连接完成。现在我们插电试一下，你们看，现在压缩机就正常工作了。这边是排气，这边是吸气，说明线接的是对的。拔掉吧。所以我们看一下这个上面的标识就知道了。C 是单独的接220的一根线， S 单独接电容， M 或者 R 接电源电容。有的上面是保护器，这也就是说串在这个220的其中一根线上面，如果过流过热，它就把这个线给断掉了，等于说没有220，这个压缩机就不工作了，就保护起来了。所以空调压缩机怎么接线，一看就知道。